刚才已经唱的不错了，我们想听一下我们苗族啊酒歌是怎么唱的，比较温情的。哦，是吗？就是说，大爹来西都，哎，你咋爹掉西都，哎，不服猛打来。好的好，谁留的好的好，谁留好的好，谁留的好的好，谁留好的好，谁留好的好，谁留。来，咱们干一个呗！好、哦，还有你说的这个情歌，青年男女恋爱的时候唱的是吧？就因为苗族原来就谈恋爱的时候去山上，晚上才能去，然后要到一个村子固定的一个叫油坊场的地方。我们吃完晚饭就，我俩去别个村子，因为自己村子是一个家族的，就自己的姐姐妹妹，然后别的村子才是能够通婚的。是人家的姐姐妹妹。然后就去，对情歌，原来小时候就会听到哥哥姐姐他们，然后后来我们就学，就是。对。哥的同嘞，哥的同嘞，高山。深情，我发现苗族的歌唱的都特别有情啊，而且唱的这么山清水秀的感觉，啊，这个唱歌他们几个人是外行，因为咱实话实说，我们是做传统艺术出身，但相声有一种唱的叫太平歌词，你听过没有？但听过那个，郭老师很多都听过，然后我最熟悉的就是那个那杭州，杭州美景盖世是吧？来来来，郭麒麟给唱两句，唱两句啊。那杭州美景盖世无，双溪湖岸奇花异草，死了几的清香。好，两句就够了，两句就够了啊。杭州美景盖世无双，西湖岸奇花异草，四季清香。如果用咱们苗语演唱这个风格来唱，应该是一个什么状态？那杭州盖世无双，奇湖岸奇花异草啊。跑长途汽车的应该学会你这段唱。对，那杭州的有没有？